从昨晚开始觉得有些不舒服，今早我嗓子疼，眼睛疼，一直爬不起来。五点多美丽拉了很大一坨，被臭味熏醒。我就是憋不住，我委屈太多了。你这坨大便厉害，把我都臭醒。你这个女人真是能吃能拉，我越来越嫌弃你。坐好，没叫你吃不许吃。坐好。因为我在睡觉，今天老头出马。No。这家人好恐怖，公公比婆婆还凶。坐好，坐。急什么急啊？坐。我要哭了，你们没有人性。坐好，坐好。坐好。吃饭，吃饭。美丽今早是有点晕啊，这个吃饭等候时间够长的。起床后我做了个抗原，是一条杠。就给这么点点，不够塞牙缝。老头干得漂亮，对待泼妇就要凶。刚才吃的很干净，里面没有东西。今天一天过得很不开心，我都变瘦了。